觉得我的头很重哎，到底有多重呢？看这里哦，这里哦。头太重，脖子酸呢。咦，这是什么啊？为什么你有我没有？妈妈，我也要穿袜子啦！妈妈宝典介绍宝宝各阶段的资讯给大家，希望爸妈能在教养这条路上走得更顺利。你的头真的有这么重吗？哇哦，宝贝，你好像又长大一点了耶！看起来头好壮壮哦。想要长得好，除了喝奶之外，睡眠也是一个很重要的因素。爸妈会不会想知道宝宝应该要睡多少时间才够呢？每一个孩子都有他这个不同年龄需要的睡眠时间。婴儿期他可以睡到最高可以睡到18小时、20小时都有。可是最低也有人只睡到14、16小时，所以其实每个婴儿在这个不同年龄层，它的范围也是很广的。1岁之前，我的底线是12小时，底线。那2岁、3岁，我的底线大概是11，越大就大概10小时。那在这个学龄儿童，就是在6岁左右，我的底线是9小时。那再往上就是8小时，基本上8小时已经是我所有儿童的底线了，也就是即便到国中、高中，我认为8小时都是基本盘，不可能再低了。只有成年人才有可能牺牲睡眠而不影响到智力，所以我会奉劝大家，这个即便你的孩子已经小学、国中、高中了，8小时是你的底线，绝对不可以破这个底线。那当然你要睡更多，你的孩子可能需要更多的睡眠，这也是好事情。那我只能让爸爸妈妈准备好的睡眠环境，然后让孩子自己决定他要睡多久。所谓的好的睡眠环境呢，第一个就是够暗嘛，够黑嘛，够安静，那这个是好的睡眠环境，温度、湿度都是很舒服的，这是最好的。第二个就是睡眠时间要规律。我的规律呢，没有一定要早睡早起，你可以晚睡晚起，但是你要规律。你每天都那个时候睡，然后算你需要的时间，最底线也许8小时、10小时，然后在需要那个睡饱的时候起来，规律是最重要的。第3个才是我刚刚讲的时间要够，所以环境要好，睡眠时间要规律，然后最后总时数睡眠时数要够。那我们希望每个宝宝有一个长的一个主要的睡眠时间，然后再辅助几个短的，那这个是每个家庭可以自己去调整。如果你的孩子都是很零碎的小的睡眠，这样也不太好，最好有一个比较大的，然后其他是小的，再把它整天的睡眠时数补足。宝宝有没有睡饱，就是看你现在你已经给他好的环境了，那他要睡多久就睡多久，理论上他应该会自己睡到他觉得够了，他才会醒来。那没有睡饱的症状就是他就是会脾气不好，会常常很跟你欢啊，然后发展也开始掉啊，这个食欲也会变差。那这些都是一些你的宝宝可能没有睡好的症状，那你就回去寻找背后的原因，到底还有哪一个环节让你没有办法好好得到充足的睡眠。在年纪越小的小孩，我越会重视的是安全感。也许你都给宝宝很好的睡眠环境，可是他不是要这个，他要你陪他。那你只要一离开，他就很紧张、很焦虑，他就睡不下去。那这种状况下，你就认命吧，你就只要在他旁边，他就很安心。他每一个睡眠周期，他看到你还在旁边，或摸到你、抱到你，甚至吸到你的奶，他就可以进入下一个睡眠周期。那这样的话，他的那个睡眠时间才会拉长，不然他就会一直很片段、很零碎。那其实宝宝睡不好，我认为最大的影响是亲子关系了，因为他睡不好，他脾气就很差，你的孩子就很难带，动不动就哭闹，然后吃东西也发脾气，然后那生长都会受到影响。睡眠对婴儿而言，我觉得对家长最大的影响还是，如果你好好睡，我就可以比较心平气和的跟你相处，这是最重要的。当然你说被那种很残忍的剥夺睡眠的小孩，会不会有其他的后遗症？当然会啦，生长迟滞、抵抗力降低，
智力会受损哦，当然会很多。但我相信现在的爸妈没有人会刻意去限制孩子睡眠，说哦你不准睡，给我起来哈。我们家只能睡7小时，没有嘛？应该不会有家长做这种事。通常我们还是希望他好好睡，所以原则上我不认为我们的宝宝会有睡眠不足的问题，我只会认为他们有睡眠品质不好的问题。如何增进他的品质，就我刚刚讲的那几点，希望大家能够找到你的宝宝睡不好的原因，然后一一击破，这样子。宝宝睡得好，才能长得好，情绪稳定，各项发展才会正常，亲子关系也不会这么紧绷。所以大家都要记住医生说的重点，检视宝宝的状况，才能让宝宝睡得安稳，几米大几寸哦。这是什么？你们要做什么？宝贝别担心，是要帮你戴上脖圈做 SPA。哦，那就好。我们有一个SPA 的活动，那 SPA 的活动比较针对于是1岁以内的孩子。那它的流程的话，会有洗澡啊，哇，洗香香，好舒服啊！然后做瑜伽暖身啊，一个简易的瑜伽动作。做瑜伽也是下水前的暖身动作哦。然后接下来就会佩戴脖圈，1岁以内的孩子是使用婴儿脖圈的。然后呢，就戴脖圈下水。哇，下水游泳了耶！水温温的，好舒服哦，身体轻飘飘的哦。这么小的小 baby 来玩水，有什么要注意的呢？是从满月，你的脐带已经确定愈合开始到4个月，这个阶段的宝宝因为脖子还非常的软，那不适合比较大的动作。那这个课程就是会先切在满月到4个月之间。老师带我轻轻的滑，好有趣啊！那这时候也会让妈妈或爸爸在宝宝在水里的时候多多按摩跟肢体的伸展，训练宝宝的肢体觉。再一次哦，滴滴滴滴滴滴滴，往前，出去。引导宝贝在水中踢踢脚，伸展一下脚脚，还有手手哦。出去，对不对？好厉害哦，滴滴，手手挥挥，挥。新生儿他主要是要训练他的触觉回溯，所以我们利用我们场地上的非常特别的设施，就是水柱。那这个水柱它是没有飞沫，它是很涓流的水柱。那我们在刺激宝宝的身体的各个部位，然后让他去感受触觉，然后回溯给大脑，然后帮助大脑刺激。哇，这个水好像在下雨耶！哦，还有球球哎！课程内容当中还会安排不同的颜色，让宝宝去辨识、去感觉，让训练孩子的视觉。这是什么颜色的？黄色。我喜欢球球。再来。不过这样还不够好玩 ，SPA 当然就是要有泡泡啊！泡泡能带给宝宝不同的皮肤刺激。哇，按摩，好好玩哦！妈妈，我踩到泡泡了！这里 SPA 的水是什么水呀？全部都是经过臭氧杀菌的。那如果说是一个比较敏感型的体质的孩子的话，不管是异位性皮肤炎，还是本身呼吸道比较敏感的话，其实对于他们来说都是没有问题的。水很干净，可以放心玩。嘿咻，看我无影脚，厉不厉害啊？哇哦，宝贝可是很认真的在做运动呢。那婴儿时期，他为了要满足他的动能，所以游泳对宝宝是最好的方法，因为我们在水里是一直有阻力存在。带脖圈下水的话是差不多15分钟的运动量，那这个运动量已经等于他一整天的运动量了，所以对小 baby 来说的话，那样子的需求量很足够。
SPA 还没结束哦。然后最后还有一个宝宝按摩的部分。哇，游泳起来之后还可以好好按摩放松一下，真是享受呢。玩累了再来喝喝妈妈奶奶，舒服到快睡着了。妈妈还可以坐在按摩椅上休息放松，边看着宝贝做 SPA， 这真是个双赢的活动啊！下段节目要介绍让妈妈产后轻松带便当的寿喜餐，医师还要告诉你婴儿打呼的原因，别走开喽！介绍一道产后妈妈回到职场上方便省时的活力便当餐。需要的材料有寿喜锅酱、白饭、青江菜、金针菇、牛蒡、鲍鱼菇、秀珍菇、五菇、美白菇、胡萝卜以及鸡腿肉。准备好材料，来看看营养师的示范吧。好，大家好，我们这一集要来介绍呢，就是活力便当餐。好，那我们坐完月子呢，这个56天的产假以后，我们就要上班去了。上班去以后，我们还是希望能够吃得很健康，然后就是对我们健康，然后我们的乳汁也很营养均衡这样啊。所以我就来介绍一下我上班后，那我就怎么样带我的便当餐。那但是因为你知道生完小孩子很忙，非常的忙，所以呢，我们一定要不要为难自己，要让自己很轻松如意的准备好一个便当。那我就示范一下啊，大家看一下的食材有青江菜、十字花科啊，非常这个抗氧化的一个很好的食材啊。红萝卜有维生素 A 和贝塔胡萝卜素啊，对，你知道很多人都说这个可以帮助我们的眼睛修复啊。好，那再来这还有这个牛蒡啊，这个高纤的一个非常好高纤的好蔬菜。那金针菇还有五菇、秀珍菇、美白菇啊。那这个五菇呢是一个非常有特色的一个健康食材啊，在台湾其实我们不常见。那五菇它的特色就是它有一个这个多糖体的结构，那最主要就是这个结构可以增强我们的免疫力的部分啊。好，那这道菜要怎么做呢？我们来看一下，我的主菜就是我的鸡肉，所以我要先让我的鸡肉汆烫哈，过血水啊。那这个稍微汆烫哈，变白了其实就可以了啊，因为等一下我还要进入我的电锅去煮，所以它不用到很熟没有关系。好，那接下来我把它捞起来，这个黄黄的有没有？好，这个哈都是油的部分哈。其实如果你勤劳一点，就把它扒掉吧，那个会让我们变胖的部分。那有些人就会问我说，这牛蒡要怎么用？其实就这样轻轻的怎么样，把它剥开来，用刀背的部分去弄它。然后我们剥完以后，再去把它用水冲洗一下。其实你问我牛蒡的皮有没有一定要这个削，其实也不用啦，因为它其实也就是纤维的一种，而且它也蛮就是它蛮薄的，所以其实口感上不会影响太大。好，那至于牛蒡要怎么切啊，其实都没有关系。你喜欢切滚刀块，好，这个叫做滚刀块哦。好，或者是说呢，你喜欢怎么样，把它切成这样一片一片，有没有啊？都也可以，就是看你喜欢的口感哦。那我个人其实比较喜欢切滚刀块，因为我觉得滚刀块吃起来的口感我觉得会比较有口感这样子。那如果说炒的话，我相对就会把它切成一片一片把我们刚才的这个鸡肉给放进去，然后这个牛蒡。其实这道菜等到孩子长大以后你就可以再把它变更怎么样？就是把这个红萝卜还有刚才的牛蒡再切更小，就可以适合孩子的口感。然后再来就是我最喜欢加的这个葱和这个姜去做一个调味。那因为这个其实它的这个变化就来自于类似像我们台式的卤味就卤这样一锅，或是红烧的做法。那我今天只是把它改成日式的这个寿喜锅酱那我们就把这个寿喜锅的酱就是现在有卖现成的寿喜锅就放在这个里头那因为其实这个咸度或甜度都可以再另外做调整，看您的习惯。好，那接下来因为它比较浓稠，所以我会加一点水。
好，一起去煮它这样子。好，那这个水量的决定就会跟这个咸度的相关性好会有影响。好，那接下来呢，我们就把它放入我们的电锅里头，这样就可以了，很简单吧？基本上我的做法就是1杯水这样子配这样的量。那我的青江菜，因为其实这比较大哦，所以我们就把它切小一点。可是如果之后就是 baby 长大以后呢，这道菜的做法，你就是可以怎么样把青江菜切得更细碎这样子，好让孩子可以就是等于就是直接就另外一道儿童料理哦，就也很方便。那我会稍微把梗是梗啊，叶是叶，就是速度熟的速度，还有颜色会比较漂亮一点啊。大家有没有看到这个电锅有没有在感觉它的盖子在浮动？这表示它已经快要好了这样。那这个时候呢，我就会先把我的怎么样青江菜给放进去这样哦。好，那接下来因为金针菇，这个金针菇其实哈也可以再切小一点，没关系哦。好，那因为这2个会比较耐煮，所以我就会先放它们这样。那接下来，因为这3种菇其实它很快就熟了，可是它也很耐煮。那有人就会问我说，菇的成分到底要煮很久呢，还是就是煮一下下就好哦？怕营养流失，其实大家不用担心，因为其实菇有一种特色，就是它有一种叫做这个鸟氨酸哦。那这个东西它煮到某个程度以后，60、70度以后，它其实就会释放出来，那个菇的鲜甜就会更明显。可是呢，如果说你不要煮它太久哈，它其他的营养价值啊，像维生素 B 群哦，就可以更容易的保留下来。好，那接下来我们就再把它盖回去哦就好了。好，那我们电锅已经跳起来了，我们就把我们的这个简单的便当餐就给它拿出来。大家看一下，颜色还不错吧？还蛮漂亮的哈，有各种的颜色哦。这个也可以当您的晚餐，不一定就是我们要做这个便当哦。那如果说你要做便当，我就不会放青江菜哦。为什么？因为放青江菜的时候，就是你带便当比较容易颜色会改变。啊，接下来呢，我的旁边就是我的青菜，各种各式的青菜。那我们看看有没有这个黑芝麻，如果有黑芝麻的话，其实也可以撒在这上面颜色会看起来就是更丰富变化。这就是我的便当菜。哇哦，颜色缤纷又有饱足感，让人充满活力呢！即将回到职场的妈咪们，一定要学会这道活力便当餐。除了鸡腿肉的蛋白质，蔬菜类的胡萝卜及青江菜，还吃得到各种菇类的营养，尤其是五菇。五菇的膳食纤维含量是牛蒡的5倍之多哦，不但可以帮助排便顺畅，促进体内的胆固醇分解，减少脂肪堆积，还能提升免疫力。照顾宝贝又要重回职场，省时方便又营养的电锅料理，最适合妈咪们喽！快来试试看吧！是什么声音啊？吼！不要吵我睡觉啦！宝宝睡觉会打呼，是怎么回事啊？是鼻子有问题吗？6个月以下的婴儿，由于他们呼吸道还没有发育完全，包括鼻腔，还有他们的咽喉都比较狭窄而且柔软，因此在呼吸的时候很容易塌陷，造成呼吸气流通过不顺畅，因此很容易发出那种像鼻塞啦，或者是有痰的感觉。那这种呼吸道狭窄的情况呢，在仰卧就是躺平睡觉的时候，或者是喝奶的时候会更明显。因此在睡觉的时候就会发出像鼻塞或者是打呼的声音。从出生的时候开始就有，而且随着年龄越大，渐渐有改善。同时没有其他一些症状的话，基本上6个月以后，它会慢慢自动消失。如果6个月以上的小孩还有这种现象，就要请医师检查一下是不是有其他的问题。最常见的是感冒，也就是呼吸道感染造成的鼻塞，或者是鼻子过敏、过敏性鼻炎造成的鼻塞，或者是有腺样体肥大所造成的鼻塞。躺平睡觉的时候，呼吸道本身会有压迫的现象，鼻塞的现象都是在躺平的时候比较明显。改善的方法就是枕头垫高，如果会翻身的小孩可以侧卧，不要平躺，
这样就可以改善鼻塞跟打呼的现象。如果单纯只是鼻塞打呼，但是它不会中断睡眠，事实上对健康还不至于有太大的影响。但是严重的，尤其是长期下来，严重到有一种叫做呼吸中断症候群，也就是说，他常常半夜会因为鼻塞、呼吸困难而醒来，或者是被自己的打呼声给吓醒而中断他的睡眠，影响到他的睡眠。这个时候就会影响到他脑部的一个氧气的供应，这时候就必须一定要给予更进一步积极的治疗，来改善他的这个鼻塞打呼的现象。如果他没有其他的感冒症状，也就是都没有发烧，也没有咳嗽，然后也没有从鼻孔流出鼻涕，或者是鼻塞道影响喝奶，表示他单纯是因为呼吸道还没发育完全狭窄所造成的鼻塞打呼，这个都可以再观察，可以不用处理。但是如果有刚刚我讲的其他的症状，就表示他可能是感冒或者是疾病所引起的鼻塞打呼，就必须要给医生看，做检查，给适当的药物治疗。宝宝睡眠很重要，但呼吸道发展完全需要一点时间。爸妈如果听到小小 baby 呼噜呼噜的声音，不用太担心，6个月以上就会改善。但如果合并感冒状况，那就要给医生看看比较保险哦。希望今天的节目能在教养小孩和爸妈的信心建立上带给大家一些帮助。下一集还有重要的资讯要告诉大家，一定要收看哦。